换上一头清爽短发造型，可爱教主杨丞琳特地在圣诞节当天来港，和粉丝一起欢度节日。目前单身的丞琳坦言，这些年来的圣诞节主要都在工作中度过。虽然没有对象有点孤单，但幸好还有朋友和粉丝的陪伴。其实这10年来出道10年的圣诞节完全都是工作中度过，但是有时候还不错，就是会有一点点时间跟家人和朋友。那也曾经有过喜欢的人陪在身边，但是真的已经非常多年，大概4、5年的时间是完全没有喜欢的对象在自己的身边，也就是说就还蛮孤单的啦。那我觉得另外一方面的好事就是多了很多朋友跟着你一起过圣诞，其实是更热闹。而以全新造型示人的丞琳，却被指是受到高人指点，为了招揽桃花，才狠心剪掉多年的长发。对此，丞琳直喊误会大了。是蛮大的误会啦，因为一般女生剪头发是不可能增加桃花的，因为10个男生里面有8个半都喜欢长头发的女生，所以剪头发是绝对不可能是为了增加桃花。那剪头发其实是我自己的决定，就我真的很希望在明年，也就是我演艺生涯第2个10年的开始，可以有另外一个新的风貌。另外，台湾最近传出有天后级清纯派女星被附身父子包养，而外形可爱的丞琳则被列入了嫌疑名单，让她深感无奈，只好当作是媒体的另类夸奖。其实这个事情我完全都不知道有这个消息，那今天来到这边我才知道说，现在有这样子蛮荒谬的一个传闻，我会觉得还蛮无聊的，因为这种事情是不会发生在我身上。我一直以来，出道这一段时间以来，我一直都是靠自己的工作努力为家里赚钱的，我不需要靠任何人。我甚至喜欢的对象，我也不会在乎他的名、他的身份、他的地位，所以这件事情是时间可以证明。